到健康看我，我们上一段节目当中谈到了，如果说你的睡眠品质不好的话，很容易会磨牙，所以我们今天就邀请到了瑜伽老师唐又欣老师来到现场，教我们怎么样放松我们的情绪，有个好觉呢？欢迎唐老师。诗慧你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是唐老师他教瑜伽教了非常多年嘛，哈，那你认为学瑜伽的人他真的可以放松他的情绪吗？我觉得瑜伽在解压这一块，已经有很多的数据是可以证明的，它可以让你的情绪啊，或是压力解除。现在很多人说瑜伽想要瘦身，其实我觉得瘦身倒是其次，可是我真的看到很多的学生因为情绪或因为压力大来上课，而真的改善很多。那他改善一方面是压力可以疏解，一方面他睡觉可以睡得比较好嘛。睡眠品质真的差很多。对，像很多学生，他原本都会觉得头很胀啊，或甚至会有耳鸣的状况啊，就很多可能是因为睡眠品质不好的话，就干扰他的身体。他就上完课之后跟我讲说，很久没有这么一觉好眠。是哦，所以对于现代人来说，一觉好眠其实真的是奢求哦，因为台湾人就是工作压力大，然后生活压力也大，所以很多人会吃安眠药。但是其实借助安眠药没办法去治本，对不对？对，它只是一个治标，甚至让你昏睡。对，有些人跟我说，他感觉吃了安眠药，他是慢慢的入睡，后来起来的时候，他可能走在街上，他还在昏睡的状态，头很昏。对，我就觉得那好危险。如果你今天走在马路，还在昏睡的话，那个是很危险的事情。是，我知道瑜伽有分做蛮多种的派别。对，那适合放松跟让我们可以一觉好眠的瑜伽是哪一种类型？其实像阴瑜伽或者是 Nidra Yoga，Nidra Yoga 就是所谓的眠瑜伽、睡眠瑜伽。所以有一种叫睡眠瑜伽，那它特色是什么？它其实就是睡眠瑜伽最传统的是所谓的大休息那一块，Shavasana，就是让我们完全的躺着。其实那个是很多人都很爱的部分，就是让你的身体完全放松，还躺在你最没有支撑的状况，就是完全是很轻松的状态下，还让你的包括你的心灵完全的释放。对啊，你会觉得原来你跟整个大地是融合的感觉。像热瑜伽，现在有很多人在学习。那热瑜伽它可以流很多的汗，让比较动感一点。它适合在睡觉之前学吗？其实我不是很建议耶，因为毕竟热瑜伽是现在后期，会因为希望说身体流很多汗啊，就觉得以为这样可以减肥，对，后来事实上它是消耗很多的汗水，而且其实你会刺激你的，像我们的交感神经也会被兴奋起来，那这样的话你睡觉品质一定不会好，你反而是要让交感神经安定下来，对，你要安定，你要让你的心情放松。如果说我想让我今天更好睡的话，等一下老师教我们的瑜伽，我们适合在睡前多久来做呢？其实我觉得睡前1个小时，或者至少你半个小时之前，你就要给自己一个像仪式一样，就像宝宝要睡前，你也是要给他一个仪式，每次的一个惯性，你把灯光调暗一点，还有你可能用一个你喜欢的味道，例如有些喜欢薰衣草的味道，或是比较放松的，还音乐，你也可以放点很轻的音乐。对，把那个氛围营造起来，或者做点伸展。因为现在很多人其实他不自觉的身体是紧绷的，对啊，并不是说你今天去做一些重量训练，你的肌肉才会紧，而是你日常生活中你可能就已经肩颈是绷着，对，或者是你都处在很压力的状况下，对，所以你在睡前就做一点很轻微的伸展。千万不要那种很大的拉筋，因为有些人就说那我睡前就大拉筋，或者一直做一些很大的动作，可是那种动作其实久了，你反而是在做一个离心性的收缩，它也在肌力训练，只是把你肌肉用力拉长，对啊，那反而你会回去可能肌肉就开始痛了，对，微微的那叫有点撕裂伤，对啊，当然那个是有可能在运动后会影响的一些疼痛感，可是那对你的睡前并不是很好的帮助。好，所以唐又欣老师今天要教我们的是睡前可以做的瑜伽，让我们舒压的。那我们就现在请唐老师开始喽。好。那这个动作其实在睡前是一个很简单练习，我们要面对面。
对，面对面，后来把你的脚放轻松，两手可以往后一点点，还用你的肩椎，因为肩椎其实是一个我们情绪的出口，对啊，它又可以让我们的心情、副交感比较放松一点，还让你的左右膝盖慢慢的左右要碰到地板吗？对，如果有些人腰比较紧，就不一定要碰到，因为像有些人可能到这边他就觉得我的腰已经紧到了，所以就轻轻的放松。所以肩椎算是在哪个位置？最中间的那个位置吗？像我们腰椎是5节，后来肩椎是差不多5块连成一片，那一个三角形的点，那它就连接我们的骨盆腔，对，它在你的骨盆腔的后方，所以像有些怀孕的妈妈，那个肩椎和髋关节这边叫肩胯关节，它会很疼痛，因为你会慢慢被撑开来，你的骨盆大的时候，对啊，所以这个地方其实是很重要的，我们女生要好好的保养，不然有些像 MC 来都会很酸，所以我们做这个动作的话，就可以让我们肩椎得到一个保健。对，那甚至你可以再趴下去一点点，放手肘放在地板上，来左右动一动，或者是躺下来做都可以。好，所以它这个其实适合的年龄层大概是几岁啊？这样的年龄层其实这没有太限制，因为其实它动作很简单嘛。对啊，你有没有感觉到你的肩椎是被舒缓的按摩的？有，那它要躺在硬的地方，它可以躺在软的地方吗？我会建议不要太软，因为太软的话，你就没有真的去按摩到了。对，而且你的腰就会趴在。那也不能太硬吗？对，你不要直接躺在地板上，所以还是有个瑜伽垫比较好。对，我觉得还是基本的瑜伽垫是好，所以这个动作在家里都可以练习。那一次要做几个动作？几次？一次你可以做个5分钟，还慢慢的呼吸，慢慢的呼吸。如果你觉得你这样子做你会手酸的话，你就是躺下来的。它这个动作是不是也可以练到臂啊？手臂一根一狗哎，对。如果像我们睡觉的时候，你也可以躺着，就这样子的话左右动。这样就更轻松了。对，就这样更轻松了。把你的腰啊、你的脊椎都会轻轻的摇摆放松。好，所以这个是按摩到肩椎的部分。来，那下一个动作呢？好，下个动作的话，你的双脚可以打开来。当然，这个动作我们可能髋关节要稍微暖和一下，还轻轻的打开，还两手放在你的膝盖或者脚尖上，还把背先拉长。吐气的时候，慢慢把身体延伸，再往前，停在你可以的位置。然后还慢慢的呼吸，再把下巴微微的收，靠近你的身体。对，停在这，让你的心情沉淀下来，让你的属膝、髋关节是放松的，还甚至让你的身体再往下一点点。这时候的呼吸是慢慢的自然的呼吸，自然的呼吸就好了。对，你就可以自然的呼吸下。通常我们会吸口气预备，吐气的时候慢慢的往前。如果可以的话，我们是整个平背往前的。老师再示范一遍，老师整个压下去了，哇！就整个平背，哇，这边好痛，压不下去。像我们这种压不下去该怎么办？那就没有关系，看能压到哪里就压到哪里，是不是？最近运动比较多。对啊，如果你觉得这边很紧的话，你就可以做一点点放松的，像我们把膝盖变成我们说钻石形，diamond，对，就像一个钻石，后来两手扶着，把身体慢慢的放下来就好了。有没有这样？其实你是放松的，对，还下巴放松，背是圆的。好，停在这，吸一口气，感觉到你的背再打开来。吐气的时候，把肚脐再微微的往内，一节一节的把背带起。好，身体回到中间，整理肩膀。那像这样的话，你整个髋关节啊，整个脊椎都会比较打开来，因为其实我们背后有很多的神经，我们的脊椎连接，所以当你的背放松的时候，你的心情也会比较沉淀下来。好，那还有一个也很简单的动作，就是一点点的拧转。这个动作的话，你可以脚交叉，如果可以的话，就是两个膝盖在同一个直线上，还把背打直，身体拉长。好，两手放在后方以后，把你的左手扶的右膝盖。脊椎延伸往你的右边看，好，肩膀打开来，让你的右手往上吸气，肩膀放轻松。好，吐气的时候转到你的左边，慢慢的把身体放下来，感觉到你的右背、右腰都伸展到，还回到中间，继续的画圆，
往后吸气，让你的脊椎延伸，肩膀不要耸起来。好，来转到左边，吐气的时候下，如果可以的话，再把身体都放下来，好像绕一个很大的圆，慢慢的回来。再来吸气上，对，脊椎延伸，慢慢的吐气下。把身体放松，好，最后两手回到膝盖，圆背一样，脊椎慢慢的卷起。好，回来把肩膀放松，因为它也是让我们的身心可以得到平静哦。对，就是因为一整天的工作压力啊，然后行程都很紧凑。对，对，有的时候我们其实不自觉的，就是你整个腰背都已经是紧的。那你在这样的动作过程，你可以顺着呼吸，后来把你的情绪放平静，还包括你的整个肩颈啊，还有脊椎都重新整理一下。好，那最后还有动作吗？好，最后一个动作。好，刚刚我看医生有说到他的喉咙会紧，像有些人会容易打鼾啊，或者是他可能一整天你要讲很多话，你的喉咙这边都是很锁住的感觉。那这个动作其实很简单，你可以趴着，让你的腹部很轻松的贴在地板上，对啊，让你的肚子放松，还你的消化系统也会比较好，让它覆盖在地板上的感觉，还双手扶在你的前方，手肘在肩膀正下方，还把你的脊椎拉长一点点，手肘在肩膀正下方，对，不要太远，也不要太往内。好，把你的脊椎拉长一点点，肩膀远离耳朵一点点。好，在这时候就感觉到肚脐到你的下巴是拉长的，吸一口气。好，吐气的时候，慢慢的下巴收回来，感觉到你的颈椎后方在延伸，好像有人拉着你的整个耳朵往前。再一次吸气，下巴抬。好，拉长你的脊椎。我们可以的话，可以往左边、右边看，慢慢往左边看，你会感觉到你的背部的力量。好，慢慢回来。好，右边回，慢慢回。好，到中间。好，手肘打开来，把气吐干净之后，好，这个动作把手推，臀部往后。回到我们的孩童式，把背放松，额头着地。好，最后再圆背一节一节卷起，头部起，把肚脐慢慢的卷进来。好，慢慢的回到中间。好，脊椎拉长，有放松的感觉。对，其实，在一些比较和缓的动作，刚刚在往后的时候，不要把背太后仰，因为其实后仰也是会刺激。对，只要稍微的延伸，然后慢慢的左右放松一下就回来，不用停太久。所以它的诀窍就是要缓慢，然后内心头脑要想些什么呢？其实头脑当然我们就是放轻松。对，那我知道有些同学跟我说，老师我没办法，因为头脑好多东西一直在想。是没错，我们1秒钟其实心绪倾向有1000万种，可是你要怎么样把那个完全的收回？瑜伽有一种功法，它的功法就是你真的去面对这些事情。好，你很多的事情，好，你就把它放在头后方，你就把它排列好，等一大堆。好，后来把它们全部集中以后就放下。它有点冥想，是不是？对，你有点去思考你的思想，包括你可能很多的事情，或者你就把它放着，你不面对它也不行，你总是要把它放在阳光下看清楚嘛，对啊。如果你逃避它，你反而会有不安全的感觉。所以对瑜伽来说，它等于就是身心灵的一种练习，一种放松。对，我觉得那是一个意念的练习，它可以帮助你的思绪整理，后来把它慢慢的情绪沉淀下来，后来你的思绪也比较可以放松。是，好，我们今天真的非常谢谢唐荣欣老师来到节目当中教我们这个舒压瑜伽啊。那真的在平常的生活当中，我们要学会释放自己的压力，练瑜伽是一个很好的方法哈。谢谢唐老师，谢谢观众朋友收看《健康看我》，我们下次再见喽，拜拜。